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大叔。那今天继续填《魔神英雄传外传》的坑啊，咱们已经到最后一个世界了，那剩下的谜题也不多了。那我估计在本期如果不结束的话，那下期也是结束了啊，这个坑也就填完了。我小时候记得这个游戏流程挺长的呀，现在怎么？好像四个多小时啊，感觉就没了。啊，现在我感觉级别还是不太够，咱们上期的时候升了两级，但是感觉还是不太够。啊，这鱼太讨厌了。我高兴的乱跳，高什么兴啊？啊，这进不去。那看看是不是从这走？我记得有一辆矿车。哎呀！这游戏唯一值得称道的地方呢，可能就是它的纸娃娃系统啊。那纸娃娃系统在现在的网游里应该说是司空见惯了，但是在当年啊，这个出现纸娃娃系统，我觉得非常罕见。就是你装备不同装备的时候啊，你的人物的外观是不一样的啊，你的盾啊剑是不一样的。那这款游戏毕竟是198几年的游戏，我印象当中是最早的见到的纸娃娃的系统。哇，矿车，哎，那只有一条路吗？这不是，哦，我推荐这家伙，哎，这个好看看啊。啊，现在经验给的确实是多了啊。啊，这能去哪儿啊？啊，再做这个。哎，这有一个，这是去哪儿？地下宫殿。哇，哎呦我天！好大的高光啊，他这个怪啊，这个节奏太难掌握了。我以为他会跳，结果他撞了我家之后才跳。哎，又什么也不发射，这讨厌的要死啊。岩浆地钻，我以为它会发射东西呢，结果啊，这个绿色的这个又不发射了。增强剂，那吃了吧。啊，体力根指甲，啊，那边还有一个宝箱，这一定要去捡啊！哇，又开始了扔东西，好，我让你们扔啊！我也会啊。小恶魔盾啊，装备一下试试啊。小恶魔盾啊，看看啊，防御力119，甲强度109。哦，攻击力加的多，攻击力加40啊，那基本上就舍弃了防御。哎呀，它是跳跃版的，它不是往后稍一下再往前砍的那种。再看看这边有什么，哇，好像很大，这肯定是个宝箱。哎呀，
好，不好啊，不好，治愈一下啊。哎，哎，这看不到他，跟我躲猫猫。哎，我怎么有点啊，光迷糊了呢？哎呦！啊，这家伙挺猛啊！红药哦，不错，能够回很多血啊。哎，这个还跳出来了。就往下边走吧。哎呦，截球手啊，确实穿的是那个棒球的不是橄榄球的服装。哎，这个地方，那这下不去啊。那这下不去，利用一下力量，挪不动。你即使把上面这挪动了，下边那个怎么办？哎，这个你是大树，是南边的楼梯下去应该能看，拿到它，然后乘矿车出去吧。啊，还给了咱们一个梯子，速成金钱，什么鬼？听着就是好东西啊！哎，我的天，一金币！哎，啊，幸亏他们攻击力不高啊，这挺难搞啊！啊，我在后边，我在后边，狼牙尖鸡鸡。那咱们去南边的梯子那儿啊！哇，果然挪开了。哎呀，这就是拼了！我跟你们拼了！哎，去哪儿了？这七拐八拐的，哎，人呢？啊，这儿呢。哦，开到山上来了吗？这不是？那个，我是不是在绕圈啊？我为什么到这儿来了？轻剑太阳盾，轻剑太阳盾啊，9000多，好像是没有最终迷宫那个好啊。啊，那咱们下一步应该去哪儿呢？哦，咱们好像是应该去第七世界中间的那个神殿啊。哎，80块钱。啊，应该是这。咱们出发。就是上这个，从这梯子上爬上去。快给我升一级啊！刚才睡觉忘看了，还有多少升级？
啊，但是玩游戏呢，总是习惯打最终 boss 之前啊，疯狂练级。哎呀！就是先升个五六级再说啊。但是这个游戏好像是够呛，看这个升级的频率啊。哦，哇，这炮后坐力好强啊！那也不知道他什么时候发射炮弹啊。好像是从这边绕，记忆当中。我的天，撇大石头啊！感觉这个游戏这个钱也安排的不是很合理啊。哦，记得第三世界缺钱缺的要命啊，那时候打一仗，三四十块钱，然后当时缺了7000多，简直要哭。啊，这边，哎，啊，是个回复方块，哇，这个东西好啊，啊，那以后联机可以来这儿。啊，完全可以来这儿啊！而且啊，它法力也回复，也就是说你在这儿疯狂的用魔法练级都行，清明还快。啊，好地方，好地方吧！打最终 boss 之前啊，一定要来练两级。啊，这个梯子，那就是从这儿上去。咱们血量还不到200呢。我怎么记得附近？哇，这什么东西啊？哇，有点小猛啊，你们。三只真是难对付。啊，什么也没有，咱们上吧。啊，这应该是在这儿用那个梯子。哎呀妈呀，这还用什么神奇的梯子？这不就是梯子吗？两只武士围巾盾。啊，我记得这是第一关的 BOSS 啊。第一关的 boss 恐怕都没有他们猛啊！红药，哎，那边有个宝箱，这，哎。不要跟我来回跳啊！啊，雷鸣魔啊，那一看看来就是这个东西。啊，那就是用这个劈那个石头啊。那是不是在这儿劈啊？好像离那儿不远啊。土星蝙蝠。哎呀，我的天！啊，好猛啊，这家伙！啊，往下走一个，再往右，可能就是……哎，不对啊！哎，他们好闹人啊！
哇，我会不会迷路啊？啊，这儿呢，在他身后来的。啊，那试一下啊，魔法，雷电风暴，是这个吧？咱们存一下啊。哦，是，跟他对话一下啊，干得好，路上小心。我不能不小心了，我都要跪了。最终宫殿，那看来这是最终 BOSS 所在的场所了吧？哇，咱们东西好像不太够。啊，你一定要小心啊！还是让他够到了啊！我已经躲得够靠边了，好吧？哎，这有什么？首领，哎呦，行动的方式又有变化，这个太恶心了。刚适应一点啊，哎，宝箱，草药啊，那用掉。草药。这红药也用掉，哎，红药等一等吧。三刀。哎，这怎么要往下呀？哎呦，这个难对付啊！哇，这个太难搞了。我是健康了，但是我啊，用掉一瓶吧，这才够一个加血魔法的。有一点适应了啊，我是不是在绕圈啊？感觉就是在绕圈啊。哎呀，别咬我！差点被咬了一下啊。我希望能够升一级。哎呦！啊，他是先斜着下来，然后跟着你。往下走。这个飞机很该死啊！哎呀！哎，这个。高不高低不低的啊，我天，我要跪了。超时空篇幅，哎，把这怪越来越恶心啊！那我这趟来恐怕要回去了，感觉药都没带够，有一瓶生命，哇，怎么感觉要到 BOSS 呢？哎，到了啊，到了，咱们该用的用一用。
那就跟他拼了吧，没什么好说的了啊，有一瓶生命，上。我天！哎呀！哇，竟然赢了啊！哦，那其实故事还没有结束啊，咱们这一部作品毕竟是《魔神英雄传》的一个外传，那都把它能放在上面了。哈哈，复原了。谢谢大叔啊，不客气。发个妹子吧。西米狗，史巴拉古大师。哇，那这个通关的画面啊，大叔已经没有任何印象了。那距离上次通关呢，真的不知道过去多少年了。因为这个卡呢在我的手里恐怕也没有多长时间，可能就一个暑假吧。那只有在那个暑假玩了这款游戏，通关了那么两次吧大概。那当时可能还是92年左右吧。那距离现在也24年了。啊，那他们又开始去追那个道古达了。那咱们的冒险是结束了。实际上呢，咱们看剧情呢，咱们的冒险就是一段原作的小插曲。那好，那这个坑啊，终于给大家填完了，感谢大家收看吧，咱们下期再见。